前女友昨天晚上喝多了，居然在我家睡着了。哎，不是媳妇，你听我给你解释。都一晚上了，现在才想着解释。早上好啊。来，帮我拿点水。你喝什么水啊？你睡前赶快回呗。为什么呀？那个，昨天不好意思，喝断片了，我没打扰到你们吧？没有，就是喊我家大熊一晚上名字。我喊大熊，我怎么可能喊他呀？我也不知道，你们不是不认识吗？我们当然不认识了。哎，你这么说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昨晚上做了个梦。我梦见呀，大熊他要甩了你。不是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怎么可能甩了他？你听我给你解释。我可生气了，站你面上骂了他半天。你也知道，我这个人一睡觉就喜欢说梦话。你不会因为这个事儿就跟我生气吧？我家大熊应该没有这么坏吧？媳妇儿，其实我跟你说啊，先吃饭。你也吃，我不饿。女人啊，不能光看外表漂亮，内心漂亮才是真的漂亮。哎，慧慧，你怎么这么喜欢嘴上占人便宜？有吗？我从来不占别人便宜，不像你，是我的就是我的，不是我的我看都不看。有时候你觉得是你的，但其实不是。你能不能别抖腿了？哎，不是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他其实是我前女友，我不知道你们认识，所以我也一直没有敢告诉你。我怕你误会。主播，那你快回家去吧。大熊都没有让我走。前女友为了报复我来我家，被现女友泼了一脸水。不许去大熊。我媳妇儿，你听话，我出去给她送件衣服，外边太冷了，我马上就回来啊。你赶快回家吧，行吗？外边太冷了。为什么家？我还有家吗？不是，他刚有点冲动了，冲动。冲动！他刚刚碰我的时候你不说话，你知道我多难受吗？是不是就因为我什么都不要，你就可以对我呼之即来挥之即去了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别在这蹲着了，行吗？我送你回家可以吗？那你回去再陪我看一场车手。今天晚上有铁道的比赛。行，我陪你看。起来吧。不是你这么冷就往外面跑，你也不怕感冒？大熊，你当初为什么不追我？是因为我不够好看吗？钱包里只有20块钱，我怎么敢追你啊？如果我当年是真的拿着火车票去，如果可以呢？如果真的有如果呢？我知道我高攀不起你。如果我愿意陪你一起吃苦呢？可是我不愿意。但是现在都好起来了，我的父母不会再说什么了。我知道，可是我们也回不去了，你没必要做这些事情来找不愉快。你真的喜欢上那个女人了吗？她能给你什么呀？我也可以。你现在真的很不冷静，你回家想清楚了再说，行吧？大熊，你还爱我吗？你不要恨我，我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我实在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你能原谅我吗？你瞒住我，我也瞒住我。完了，女朋友在车库看到我抱着前女友。哎，慧慧，听我解释，我昨天真只是把他送回去了，我跟他什么都没有。那大熊，你快看那个男的好帅啊，他是不是男明星呀？哇，还行吧。那个羽绒服你是不是也有一件呀？你看人家怎么搭配，你看看你天天棉裤配个棉衣，跟个大狗熊一样，大狗熊。还有那个发型最适合你了，你快看看，学一学。
我不适合那个发型。怎么不适合？别人适合，就你不适合是吧？一天跟你说个话都费劲。你干嘛打小红回来？喜欢看帅的是吧？来，我给你拉来了，你好好看。有病吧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。我说你一天发什么疯啊？你能不要喊吗？咱俩现在能好好说话吗？能好好说话呀。你不是喜欢看吗？我拉来你看呀。你还喜欢看谁？我带你去看去。不是，我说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一天你认识人家吗？你就拉人家，你要想抽风你回家抽去吗？我想抽你，你信吗？来，你抽，你抽，你抽啊。咱俩现在是不是有仇人？来，你抽啊，抽啊。我回家了。你回家吗？我哪敢回啊，你是要抽我的。干嘛？我出去住两天。你不要走，以后我都陪你看赛车好不好？我在手机上也可以看。是不爱我了，不要骗我，也不要冷暴力，我受得了。我们还是互相冷静一下，好吧？这是铁了心的要分开了。随便你怎么想，行吧？我不渴，我给你倒水喝。我不喝。那你饿我吧，还没吃饭。不要走，求你了。你到底要干嘛？我也不知道我要干嘛，我知道你要离开我。说爱最动人，带走了心如钢铁，也缠绕之中。在前女友家的衣柜里被堵了俩小时，我快被吓死了。你怎么才来呀？你这是怎么了呀？一个人喝这么多酒？心情不好，随便喝的。那我陪你喝一点。必须来给你倒上。你想怎么喝呀？那我问你，你想文喝还是武喝？这喝酒不都是摇骰子吗？还有文喝和武喝。那当然呀，你选一个。那我选文和。文和多没意思。那就听你的，五喝。五喝，也没锁子了，来吧。我跟你说啊，没有人会一直爱你，但是一直会有人爱你。爱你的人，其实就在你身边。别说那么多废话文学了，来喝酒。哎呀，我哥，你慢点。哎，我给你看个好东西。别！我的天哪！这是我们在一起的时候一起买的酒，我们接着喝。这酒都过期了，我的哥。哎呀。我这全程录着呢，我可什么也没干，我把被子给你盖上。你好好睡觉，我先走了啊。你别走。不是，我得走，我这定力不太足，你知道吗？你走我就啃鱼翅。我操！出去吃饭喝成这熊样子，你说你管不管你家闺女？你就惯着她，去一天哪都得后叔。完了！真的，你说你出去喝酒吗？你喝成这样子，能有大家闺秀这样子吗？今天要说点什么？好一点。怎么办？我想上厕所。起来换睡衣，天天喝成这个样子，快起来换睡衣。起来换睡衣。兄弟们，这里没法播，我也没看，不信拉倒。